您身高多少？我身高1.73米。在您那年代，这算高的啊？对对对。您打什么位置一直？得分后卫兼控球后卫。那个时候也没分那么清。对。对吧？对。那您什么时候开始接触上花式篮球？那是在1998年吧。98年。嗯，就是亚运会期间嘛。嗯。我到北京来，哎，看到几个小青年在工体旁边拿着篮玩篮球，就玩那个花式的。那时候花式篮球，98年、2020年在全世界才刚刚有那么一点点萌芽吧，哎，才刚有，哎，2000年以后才略有点普及，在全世界才有点普及。就是我刚看到第一眼我就喜欢上了，你们看那时候年龄已经将近40岁了，43。哎，43了，哎，就我今年这个年纪，就我这年纪啊，哎，不适合打对抗篮球了啊，哎，我看这个非常好，哎，我又喜欢篮球，哎，回来以后我就开始练啊，哎，后来就是有了网络以后，叫他们给我从网络上搜集一些视频，就自己琢磨。那您参加过什么花式锦标赛吗？我多次参加过全国、亚洲和世界花式篮球大赛，我是被命为全世界花式篮球老年第一人，也就是老年组的花式篮球世界冠军。我做的这些动作还有些更难的动作，没错啊，就是在6岁以上基本上就做不出来了。您这样，您展示一个您最得意的动作，好吧？对。哇，好棒啊！啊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您玩花式篮球的时候，旁边会有老太太围着看吗？有有哈，那老太太一般在旁边围看围观都会说什么呢？哎呀，这小伙子真棒！哎，早知道我也练了。您老伴儿支持您玩这个吗？那支持，也支持，啊，太支持了。那您今年就是玩这个花式篮球，还有什么目标，或者是以后？我想就是，因为在我们当地啊，就是我玩花式篮球是比较有名的。经常做一些公益活动。比如说到社区、到幼儿园、到农村、到工厂、到医院、到敬老院去给他们表演，去推广，就是篮球，去宣传这个运动的好处，对，希望广大的就是这个篮球爱好者和老年人嘛都运动起来，使自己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。您觉得篮球的精神、核心精神是什么？核心精神就是快乐、健康，提升人的精神境界。篮球的最高精神境界是什么？最高精神境界是快乐，快乐使人快乐，使大家快乐，使社会快乐。其次就是健康，健康，这些加在一块就是和谐。来，赵小叶，你觉得篮球的最高境界是什么呀？篮球让我觉得最大的就是能够超越自我和团结团队，这两点来说，我觉得是篮球最大的魅力。哎，我还觉得篮球有一个最高境界，我觉得就是美。美，对，是大家都会看那个篮球，我觉得最好看的一定是他跳起来滞空的时候，然后尤其在空中还有对抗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身体所展现出来的力量、速度、线条、光线，就在那一瞬间特别漂亮。它就是，也就是说是一种体育和艺术的结合。是，所以那个打篮球打得好的人，我们都说是大师。所以其实呢，带有艺术家的那种感觉了，已经。对。你刚才说到美，你会发现，其实乔丹最大的价值是，你会仔细看他每一个慢动作都特别的漂亮。对，没错。虽然在你整场看竞技的过程当中，好像有些动作会看动作特别快，但是你仔细去看他每一个动作，无论是后仰跳投还是扣篮等等，每一个技术动作进行分解的时候，都显得游刃有余，一点都不急迫，很从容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要说乔丹跟科比之间的区别，我觉得在这一点上，乔丹的这个技术完美性、漂亮那种艺术的美到达了极致，就是比较飘逸，